左边上山喽。尽量往前坐一点 ，OK。你右边那个石的那这上面这个高的地方上得去不？啊。那你还不如坐在上面，就别站了。OK。这个角度好。好，我换支镜头，这个太远了。还要再侧一点，不然显点宽哦，完全侧对。走下面。有光照的地方，往下面走。但是这边好像风都挺大的哟。好，就这样的位置，回眸哎，回眸看我。看你的右边。OK， 再来一次，低头，低头，低头，转过来一个低头，可以拍艺术的了。
淹过它才行。果断上来穿。好，可以了，放上去。你不要加酱油吧？不是贴的有字吗？懂的都懂。没开盖。哦，还要这样子开。懂的都懂。所以为什么现在的演员要遭吐槽，一点不敬业？筷子给我吧，筷子。